活了30多年，我才知道原来这喝不完的啤酒还有这么多妙用。啤酒里加入洗洁精，厨房油污轻松擦；啤酒里加入小苏打，把它倒入下水道，避免堵塞和反味。啤酒加白醋，擦拭冰箱，杀菌又消毒。啤酒加食盐，把它喷到窗户上，这样擦完光亮照人。啤酒加牙膏，用它来擦拭卫浴水龙头。啤酒是酸性的，牙膏中还有研磨剂，这样擦完就和抛过光一样，都是生活中非常实用的小妙招。感兴趣的回家试试，下期见。